我现在在双月湾这个观景台，它这个牌子上写的，这个双月湾是一个世界奇观。哇，带大家看看这个世界奇观啊，有没有特别好奇？我在这个山顶呢，前面就是观景台了，爬了20来分钟啊，到这个山顶了。哇，这里都人最多啊，都在这拍照呢。看，这就是世界奇观了啊！双月湾就是指的这两个湾，像两个月亮一样，这个弧度啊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双月湾。然后这个是内海，这边是外海。你看外海的这个风浪就比较大，然后你看它这个浪，它这个浪一层一层的，是吧？比较大。然后你再看这边就没有浪，非常奇怪啊，因为这个内海风小，外海的风大。中间是一个天然的这个湾，可以把渔船停进去，风平浪静。这边都是渔民的那个小渔村。这海面上看的风平浪静的啊，这边的海。然后这个海边盖了很多的楼房，远处这一排房子都是万科的，1期到4期。很多北方人来这儿过冬就住在这个万科小区里面，几十栋楼呢。规模相当大了，来这儿必须自拍一个啊，和这个世界奇观来张合影。看这个人气啊，这么多人拍照，奥利给！看这里还开了很多花呢，现在都1月份了，天气还挺热的，免费的景点，直接过来玩就行了。从观景台下来了，就是后面那个小山头。现在在海边找了一个海景房住一下，体验一下。站在这个阳台上就可以俯瞰这片海滩。哇，这个海景啊一览无余。看这个海浪一层一层的拍上来，一波还未平息，一波又来侵袭。它这个外海确实风浪比较大，它这个海浪的声音也大。不知道晚上住在这里吵不吵呢？然后看一下这个小区，离这个海啊就这么近。我感觉这个涨潮的时候是不是能涨到这楼底下去呢？为什么要把这个房子建得离海这么近呢？感觉是零距离啊，一下楼就到海边了。海岸线也特别长。看看我这个房间，一个大开间，97块钱一晚。外面阳台，你看这个衣架啊，这上面很多这个白色的点点，这都是盐。因为离海边近嘛，那海风刮过来都把海里的盐留在这里了，这都生锈了。这海边的房子估计被海水侵蚀的，应该坏得很快啊。家里面挺敞亮的，沙发，2个床，标准的民宿。住在海边有点潮湿啊，那海风把那个水汽都带进来了。这个是做饭的卫生间。这个房还挺新的，装修还挺好啊。看看外面，然后它这个整栋楼都是单侧的房间，靠海的这一边有房间，这一面就是电梯。它这个设计挺好的，所有房间都是海景房。又换地方了，朋友们。刚才在双月湾的外侧，现在又住到这个内侧了。这一侧的海就比较平静了，景色也非常的棒啊，全都是海景房。我把这几个地方都住一遍，看看哪边好，对比一下。看看这边的情况吧，带大家。然后我现在是住在这个万科的小区里啊，这个沙滩上全都是万科的房子，一共都盖到4期了，1、2、3期全都盖好了。最前面那个还没有盖好的是4期。我们所看到的这些房子全都是万科啊，万科这个房子品质还是挺好的。下面的公共花园呀、绿地、环境什么都不错。这房子也都挺新的，都是3、5年的新房子，设施也比较好。然后看一下我房间里头，全都是新的啊，家具啊，什么家电，住一晚挺好的。70、80块钱啊，
然后包月的话也就2000块钱左右。但是它这房间有个问题，就是没有给预留那个做饭的地方，更像是一个酒店式的公寓。如果你不打算做饭的话，就住在这里挺好的。你看，还有这么大的一个阳台，站在这里晒太阳挺好。万科这个整体的品质还是可以的哈。但是这里有2个问题，觉得挺困扰的。第一个就是物价太贵，像这个楼下的超市什么的，比外面都贵很多。你像正常的矿泉水啊，这里卖3块钱一瓶，方便面卖8块钱一桶。反正这超市里卖的东西比外面正常的物价贵50%左右。咱也不知道这个居民小区里为什么这么贵呢？不是一家超市这么贵啊，我昨天转了好几家，都是这个价格，好像大家都达成统一了一样。第二个我不满意的地方就是停车费很贵，停1晚30啊，这个马路边啊很难找到一个免费停车的地方。这个地方我感觉就是除了房子很便宜，其他的生活成本都挺贵的。你看这个环境相当的哇塞，一下楼离海那么近，很喜欢这里，就是比较贵。我现在在广东惠州，今天逛一下惠州的西湖，来惠州必打卡的景点啊，5 A 级的景色媲美杭州西湖。大门口啊，免费的公园，进去逛一下。今天天气挺好的。惠州今天阳光明媚，20度呢。这里呢主要是看这个湖呢，湖光山色。这边也有一片湖，看远方是有山的，山上还有塔。然后他们很喜欢透过这个孔啊，这样去拍那个塔，是不是这样很有诗情画意啊？然后这边也有一个这东西，这是专门让人拍照的嘛？你看，把手机从这里伸过来，然后拍对面的景色啊。好多划船的呀，在市区里面能有这一片湖光山色，非常难得啊。游人如织呀，坐在这里乘凉。哇，对面这是著名的那个九曲桥呀，弯弯曲曲9个弯，可以走到对面的小岛。这个地方跟苏轼苏东坡有关的，当时他被贬官来到惠州这里，写了很多诗啊，把这里带火了。苏东坡的雕像，他在惠州时期就住在后面这个山上啊，叫孤山。大文豪苏东坡，苏东坡吃荔枝的雕像，他喜欢吃荔枝啊，还写下了日啖荔枝300颗，不吃常作岭南人这个诗啊。惠州这里就是岭南，很多地方都有九曲桥，上海城隍庙也有个九曲桥。这个地方风景宜人啊，气候也合适，冬天来这里旅居也挺好的啊。在这个湖的附近租个房子，没事就来这里溜达溜达。前面这个叫做鳄鱼岛，看看上面是不是有鳄鱼呢？只有这一条路通过去，两边都是湖水。这个岛就是以前挖这个西湖的时候用那些淤泥堆成的这个岛。这条路相当的美了，这两边鲜花盛开，这也不知道是什么树，这个花开的正鲜艳呢。鳄鱼岛上果然有鳄鱼的雕像呢，史前巨鳄。哎呀，我现在肚子有点巨饿。这池子里面以前是有鳄鱼的，所以叫做鳄鱼岛。哎呀，我特别喜欢这个树，又高又挺拔，像那个狐狸尾巴一样，所以叫做狐尾椰。这不是海南，没想到广东也有这种树，漂亮吧？这边的水面非常平静，就像一面镜子一样。对面是西湖宾馆，就在湖中央的岛上呢。房间全部订完了，刚才我看了一下，房价也不贵，200-300、300-500块钱。看前面这岛的上空，很多的鸟在那里飞呢。这个就是鸟岛，专门给鸟
准备的这个岛屿啊。然后看这个岛上也是有很多的鸟的，就在这个树顶上落的好多个鸟的，大家仔细看。哇，鸟岛啊，专门让鸟在这里栖息的。那个岛是有游客的啊，然后这2个岛都是专门给鸟留着呢，说明这里的生态环境挺好的啊。然后转到这个角度，快看，现在是夕阳晚照，很有意境啊，有远山，有夕阳。这里和杭州西湖啊，就差一个白蛇传的传说了。这个西湖太大了，我只是转了1/3左右啊，想把它转完得转1整天。现在到外面吃个饭吧，然后晚上了找个地方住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住了个海景酒店，在房间里头就可以看到海了。快看，哇，太美了！这个弧形的海湾啊，像一个月亮一样。洁白的沙滩，蔚蓝的大海啊，一望无际的海洋。然后这边呢是其他的酒店啊，这里全都是这种度假型的酒店，非常多。这是广东惠州的巽寮湾。我也是想来这边就是过冬旅居呢，然后来这里考察一下这里的住宿啊，还有一些情况啊。带大家看一下，昨天我住的这个房间，住了个大开间。76块钱吧，这一晚挺划算的啊。然后外面是客厅，中间是卧室，感觉这房子都挺新的。你看这些装修什么的家具，感觉都是挺新的。这很多人买的这房子不住啊，拿来出租。位置也好嘛，就在这个海边，这边还可以做饭呢，这是放橱柜的这个，下面还有那个油烟机呢。这边是卫生间、洗手池、淋浴的，稍微有点小，不过一个人洗澡的话是足够了。这整个房间有个20-30平方吧，确实挺适合来这里短住1-2个月的那种啊，来这里度假。关键现在房价很便宜，才70多块钱就能住一晚。哇塞，这个风景啊，站在阳台上吹风，非常的爽。那后面全是大山，只有这个海边有一小片空地，都盖了房子了。这边这几栋楼都叫做海公园，也是住的非常多北方人啊，来这儿过冬的。然后我住的这个楼叫做海世界，这几个楼都挺新的，大家看看这外观。然后没事的时候啊，可以在这个下面溜达、遛弯儿。去海边溜一溜，去这个小区里头溜一溜，这就是老年人的这个旅居生活嘛。但是沙滩上没多少人啊，冷冷清清的，人比较少。冬天来这里的基本上都是北方的候鸟老人，来这里旅居过冬的，三三两两的在沙滩上玩呢。然后这海面上有很多的船啊，这都是渔船出海捕鱼的吧。这边房子的特点就是都盖在这个海边，因为往远处一点点就全都是大山，只有离海的这一边有一点的空地，全盖了房子了。据说这里的房价腰斩啊，就是很多人高位买了房子，现在想卖卖不掉，腰斩了。现在我到这个小区楼下去转一转吧，这里环境还不错的，去下面转一转，然后我这也该退房了。收拾一下东西啊，我就在这住了一晚。我打算把这几个海湾都住一下啊，然后对比一下，看哪个海湾最适合呢？哇，这是小区内部，这个海世界里面好几栋楼呢，你看他们都围成一个圈了，最中间是一个公共的这个空间，这里面绿化也挺好的。后面那几栋楼不知道能不能看到海呢？这一层有5个电梯呢，住的多少人家呢？这是，这边有一排房子，我住在31层，住的高，视野也好啊，看这个视野非常开阔。
它这一排房子啊，全是这样的一个一个的小开间。它这里平时的话租房很便宜啊，像这一个房间也就2000块钱可以包月，但是就过年这一个月比较贵，直接翻倍4、5千了。因为赶了个春节和元旦，春节来的人多，它就贵了。但平时的话都很便宜的。哇，小区门口坐了好多人啊，晒太阳的，都是外地人来这里过冬的啊。这个楼下面有很多的超市啥的，这下面是个餐厅啊，就在这等着吃饭呢。刚才看一下他们中午吃啥饭呢啊？早餐、中餐、晚餐都有呢，不用自己做饭了，来这儿吃就行了，自助餐。我看看吃啥呢？米饭，还有这种是什么米呢？啊，酸豆角，这个是土豆和肉，这个是青菜，这是豆腐，这个是鸡块吧，这是鸡，然后香菇鸡，这个是胡萝卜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茄子，然后那个是一个莴笋还是什么的？青菜，啊，排队吃饭呢。然后这边还有这个叫什么河粉嘛？然后还有一个汤，还有人直播呢，这是。我也打了一盘子菜，随便吃，不够一会儿再过去打。先打点这个吃吧。然后餐厅的环境也挺好的，一顿30，晚饭30，早上20，一天都在这吃的话，一天80，3824，再加上租房2000，就是5400。啊，大海啊！哎，你看我视频了？我看你这个视频在这个罗湖山嘛，不是？啊？是不是在罗湖山？啊，对对对。刚刚看到，我提前过上养老生活了。第一次看见真人。是吗？刚才问了一下，这食堂包月的话，1500，就一天3顿都管了，相当于每天50，包月比较划算啊。现在吃完饭，在这个楼下面走一走。你看这里还鲜花盛开呢，这个是紫荆花还是什么花呢？哈，挺漂亮的。它这个楼下的环境特别好，也都是这种亚热带的植物，那个棕榈树啥的，跟北方的植物确实不太一样。还有这个虎尾椰，这都是吃完饭出来遛弯的人。今天阳光明媚啊，在这个楼下走一走，挺舒服的啊。然后它这小区里居然还有个麦当劳呢，但是这里的麦当劳价格比外面贵一点。现在正好是饭点，麦当劳的人比较少，都去食堂吃饭去了。这老年人都不怎么吃麦当劳、肯德基。这还有茶百道卖奶茶的，反正生活在这里还挺便利的啊。我住的那个叫海世界啊，从这里看一下那个楼，39层呢，一共超高啊。然后一出来就到海边了，离海这么近啊。这是下面遛弯的人，和海洋零距离。吃完饭到沙滩上转一转。这个季节不能下海啊，稍微有点冷，这海边风大，还要穿个外套啥的。你看看大家穿的衣服啊，都是加个外套就行了，但是也不是很冷，没有问题的。北方人来了没有问题，不冷的啊。有没有人喜欢看这个海浪的，一层一层打上来的千层浪？这海水也是挺蓝的吧，挺漂亮。在这个沙滩上走一走，相当的哇塞了，哇哦，哈哈哈哈！大家好，这是我来广东巽寮湾的第2天，今天又换了个房间，我就多体验几个房间，然后了解一下这个巽寮湾。这地方适合北方人旅居过冬，来这里养老的啊。很多人也想来，但是不清楚这边的情况。
现在我站在阳台上啊，给大家看看巽寮湾这一片。虽然我来的时间短啊，但是我基本上把这里都转了一遍了，因为我开车比较方便。你看这边是大山，然后那边就是海了啊。巽寮湾中间这一片就是我们日常活动的地方，都盖满了房子。我来巽寮湾的第一天就住在那片的高楼大厦啊，这边是海世界，这边是海公园。写 ABCD 英文字母的这几个楼就是海公园，后面是海世界嘛。这几栋楼都比较新，然后30多层的高层啊，基本上都是外地的这个候鸟老人都住在这一片，很集中的。然后你看这么多的小房子，这里就是商业街。但是现在旅游淡季，基本上很多商店都没有开。然后转到这一片就是以前的这个酒店群，但是这一片的房子盖的年龄都比较久了，房间里的设施可能不太好啊。你看这一片都是房龄起码有10年以上了吧，包括我现在住的这个楼，你看这个都开裂了，这一看都很多年了。我现在住的楼跟前面这个楼是一样的啊，就是这种格局。就转一圈，四面八方都有房间的，然后电梯在正中间这个，我就住在东南角这个位置啊。基本上这边的房子房龄都比较久啊，然后设施不太好，不建议住这边。我还是建议大家来了以后住在这2个小区，就是这个高层住宅里啊，这最近5、6年的新房子比较新。说完住了，现在再说一下交通问题，怎么样过来？你看这里呢是一条主干道，但是基本上没有公交，公交是通往那个惠东县城的。你如果从惠州或者是深圳那边过来啊，都要打车，或者是你自己开车过来，没有公交的啊，就是交通不太方便。我是开车过来的，开车也有个问题，就是它这里停车都是收费的，一天有25的、30的、35的，价格不一样啊。酒店不一样，价格也不一样。路边虽然也有这种公共停车位，但是位置很少，你得去不太好找，也要碰巧呢。然后吃饭没有问题啊，这下面很多的饭馆。最后带大家看一下我住的这个房间，这是个卧室，房间是挺宽敞的，但就是装修什么上了年头了，比较旧。这边是客厅。也是一个采光大窗户，它这客厅没有阳台的，直接就是一个包住了。你看那些空调，一看都是好几年了，是吧？啊，这个沙发呀、柜子什么的，你看这个墙皮什么贴的壁纸都起来了，反正是好几年的老房子了。我在这里住一晚体验一下就行了，让我长期在这住，我也不想住在这个老房子里。卫生间。好吧，现在我要下楼吃个饭，下楼再去转一转啊。退房喽！你看它这个一层有好多房间呢，中间是电梯，这四周围全都是房间。然后从这里还有个观景的阳台呢，看一下。这边是正对大海的啊，哇，这边视野也非常好。这里是一个天后宫，就是妈祖庙，供奉妈祖的啊。这里是正对的海景。然后天后宫这里有一个素食餐厅，我现在去吃那个素食啊，自助餐的，全是素的。天后宫素食馆挺好的，昨天我就在这儿吃的，抖音上团购20多块钱，今天我再吃一下。看一下吃些啥饭啊，这个品种还是挺多的嘛，豆腐、西红柿、花菜、茄子、豆角，这个土豆、油麦菜啥的啊，这是什么呀？白菜、芋头、蘑菇，这是一个藕，还有大白菜。这个里头是豆芽什么的，然后面条、炒米饭，这都是喝的汤，小米粥、绿豆汤什么的。然后白米饭、茶水、白开水。这里面挺宽敞的，能坐不少人呢。关键是还有水果呢，20多块钱还有水果，
这老几种水果了，还有蛋糕啥的啊，凉菜。这边是一些糕点啥的。这是什么饼呀？没见过。还有红薯、玉米。打了2盘子啊，这一盘子全都是菜，我好像忘了打米饭了。这一盘子是水果，这个是不是释迦果呀？这个果好像还挺贵的嘛，在这里随便吃啊，不限量。然后一个汤，吃饭的人挺多的，我就光吃菜吧，不想吃饭了。哎呀，吃素健康啊！提前进入退休生活了。吃完饭到这个天后宫转一下，非常大的一个广场。天后就是妈祖啊，海边的人都供奉妈祖，保佑平安的。现在下点小雨，然后昨天我就是住在这个楼上，20多层的那个楼。这门口是挂着祈福的袋子啊，这个树上。哇，很多人烧香的呢。妈祖是个女的啊，是女的。不进去了，就在这门口看一下吧。简单看一看。天后宫的门口挺热闹的啊，各种饭馆、超市、什么奶茶店，吃住一条街。这里也是为数不多的几个可以免费停车的地方，这路边都划线的呢，随便停。然后这个里头也可以停车啊，我的车就停在这里。这边上也是各种饭馆啥的，你看这里停的一溜房车，在这里停的吃住都在车上呢。晚上睡觉也挺安静的，这里。这都是各地的房车，这拉着帘子还睡觉呢。这个房车大啊。这就是巽寮湾的简单情况。好，先拍到这里吧，我再去转一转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广东惠州的巽寮湾，接上个视频，咱们继续在巽寮湾转一转啊。因为我是想冬天来这里租个房旅居过冬的，所以第一次来这儿嘛，先把整个这个巽寮湾转一下，了解一下它的大概情况。跟着我的视频，大家去转一转。这里最不缺的就是房子，大家看这个海边盖了多少房子呢？一下楼就到海边了。在这个海滩上溜溜弯逛一逛啊，这个海滩特别长，好几公里呢。看他们要下海游泳了，大中午应该没有那么冷啊。然后远处啊都是渔船，冬天照样下海游泳。这个地方本地人和外地人是分开住的。站在这个桥上，大家看一下。前面这一片是当地的渔民，他们的自建房，河里面是停了他们的渔船，当地人都集中在这一片。转到这边来看，前面那一排楼房就是外地人集中居住的地方，和本地人隔了一条河分开了。本地人这边呢，就是生活很方便，有菜市场、海鲜市场、各种商店啊。外地人这一片的买东西不太方便，要买菜还得走到这里来买呢。看这2个人提的东西，这都是到这个村里面买东西啊。巽寮渔业村，这是广东10家最美的渔港啊。这2个字念巽寮。这个岛上276户，一共1430人。这里有简介啊。他们这边的房子特点就是没有院子，直接就盖在这个马路边。因为每家的宅基地都非常小，都不够盖院子的，跟我们山西的是完全不一样啊。然后这个边上都是他们晒鱼竿呢，这都是什么鱼呀？都晒在这里，我都不认识这些鱼。晾干了吃吗？哦，这是晒腊肠的吗？这一排晒的是什么呀？这腊肠中间
穿了个红红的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不认识。然后那个是腊肉。这边有一个群益市场，就相当于菜市场吧。买海鲜的、买菜的就来这里啊。这里真是各种小摊儿，日用品啥的都能在这儿买。这里面是卖菜的，各种海鲜，我走到这个门口都闻到这海鲜味儿了。这边是卖菜，旁边这里是卖肉的。这市场也挺大的嘛，自己做饭就来这里买东西啊，挺大的，什么菜都有。这边是卖海鲜的，现场加工的还给各种海鲜。我看一看，我都不认识这些海鲜，皮皮虾。只认识皮皮虾，其他的鱼都叫不上来名字。这个地方一股鱼腥味儿啊！这门口也有摆摊卖海鲜的，很多种选择。这里应该便宜的吧？这有可能是渔民自己出海捕捞回来的吗？看这里围了一堆人，都是中老年人啊！仔细看一下，都是外地来过冬的。每天都有广场舞，有这种唱歌的，这有人唱歌呢。哇，好热闹呀！啊，太热闹了这里。这树底下也坐的全是人，挺有意思的。外地人来这里也不孤单啊。挺热闹，不孤单。这个船也可以坐的啊，这就是专门带游客观光的船，300块钱包船，可以坐8个人，还是挺划算的，一个人相当于40块钱。今天只有我一个人，我只能和别人拼船了。那里正好有个船啊，一个人50块钱收我，还可以，我去坐一下。坐这个船了啊！哇哦，这一排船呢！坐船出海喽！它这个可以玩30分钟左右，一共去3个岛，一个岛可以登上去，另外2个岛呢是坐船远观。坐船10分钟到达第一个岛了，这个岛叫做凤池岛，因为从天空中看像一个凤凰一样。岛上随便转一转。这个岛离那个陆地很近的，其实可以走过来，光着脚从这走过来就行了。落潮的时候，这水位就退下去了；涨潮时候就涨上来了。哇，对面这个酒店好美呀！这是什么圣托里尼风格的吧？太漂亮，在一个海湾转角的地方。哇，到这个岛上去转一下，中间是很多的树，这边上全都是大石头。哇塞，全是海边的礁石啊！远看石头大，近看大石头，石头真是大，真是大石头，全是石头啊！哇，可以来这里面拍照啊！这岛上人少，随便拍照。哎呀，老年人不能来这儿，这全是这种路不好走，摔一下老人受不了啊！这就是岛的后边，这可以看到整个岛了。来个自拍吧。这岛真的好小呀，从那里转过来啊，2分钟就转完了。岛上没啥人，随便拍照，拍海景照片。现在坐船去另外2个岛，前面这个就是海鸥岛，据说秋冬季节会从北方飞过来很多的海鸥落在这岛上。很多摄影师会来这里拍照。这是第2个岛，叫做乌龟岛。大家看这个龟壳了没有？前面是它的头，两边是它的脚，后面这鼓起来的山包就是龟壳，非常的像。这只能坐船过来才可以看到它的形状啊。这海边还有栈道呢，如果你走上去的话，就看不出它的形状来了。